今天我们家2个人都遭了，我重感冒，头痛，全身乏力，一点劲都没得。下午去吃了药，还去打了2针，晚上还要打1针。这个头痛、喉咙痛，挺过来了。挺过来了。昨天他是非常非常难受，我是今天非常非常难受，但是他没吃药哈，点儿药都没吃，因为他不敢吃。所以我的身体素质还是比你好。这可能是在屋头那个空调一冷一热造成的。对。菜已经底好了。我去做饭，你休息。不好意思了，今天。今天的小菜是豆角儿，少一点儿。今天就2个菜吗？2个菜不够。我今天是特大病孩儿，你得好好照顾好他。放心吧，给你整得巴适。挺了那么大的肚子还煮饭，还确实有点辛苦了啊。没得事，辛苦啥？你说的多动好生的。其实我平时身体一向都比较好，但是就是昨天他感冒了过后，可能直接传染给我了，然后我今天就遭不住了。今天早上5点半就起床了，因为睡不着，喉咙里面像有痰一样，然后我就起来把菜买好，然后把早饭买回来给他们煮好，还耍了会儿手机。早上感觉还行，但一到了中午就嘎皮了，全身没力气，而且头剧痛。下来拿个快递，买了双鞋子，因为他不是孕后期，然后那个脚肿得厉害嘛，天天要么就是穿拖鞋，要么就是穿凉鞋。我怕凉鞋有时候太滑不安全。我买的是一双厚底鞋，穿起来就是很软的那种，我也没告诉他，也当是给他一个小惊喜吧。哎，当！你们鞋子啥子？你不是那个脚长肥了吗？老子穿凉鞋跟拖鞋，我给你买双厚底鞋。这拖儿那么多肥都穿不进去。我买的比较宽松，来你试试看。穿不进去嘛。这也穿不进去。现在那个脚只能穿拖鞋。我花重金买一双你这辈子都没穿过的那么贵的鞋子。穿不得。你却穿不得，那个底子好软啊。太贵了，我退了。反正也穿不得那个。精打细算在网上找了几天给他买双鞋，结果还是穿不得。他喊我明天把它退了，等他以后要穿的时候他说再买。已经到下午了，还是那么热啊，空调基本就没关过，但是温度调得高。你热不热啊？不热。热的话我把空调打低点儿。不热。手打牛肉儿，不用整那个麻烦，随便弄2个就是噻。我要长身体，你儿子要长身体。那我呢也要长身体。你不用。小厨现在上的那个游泳班时间有点尴尬哈，所以我们到现在是7点半了，他才下课，他要出去接他去了。2菜1汤，3碗饭，3双筷子，等他们回来就开饭了。来喽，欢迎光临。你爸呢？他去打针了。这小子饿了，怎么样嘛？妈的手艺。有进步，有进步。好些没嘛？上午打的左边，晚上打的右边。感觉咋样了？好些了，但是还是没劲。快吃饭。休息一晚上，明天应该就没事。有点等不住了。吃噻。爸。我妈那个汤看成黑暗亮丽。为啥子？牛肉焗心加柠檬，把柠檬加多了自己涮。不是我那个是牛肉里面起了一点，哎呀，其实有点多失手了。不过还好吧，没得他那么酸，他太夸张了。大家一碗。吃2碗了，饿到了，吃饭。赶紧吃。